Hello，大家好，我是穆布斯。怀揣着激动的心情，我已经上手了 GPD 最新出品的 One Mini。这台机器不论是国内还是海外，都是备受关注的。本期视频就带大家来先品尝一下这台机器，还有一些大家比较关心的问题，我都会在视频里面说一下。本期视频不包含性能实测部分，目前 AMD 的驱动不稳定，导致目前实测性能比较低。性能测试我们就放到另外一期视频里面单独讲。视频制作不易，烦请给个三连关注支持一下，谢谢大家。那就让我们赶紧开始吧。先开箱，机器先放在一边。这次的充电器更换了一款更小，并且支持65瓦输出。最重要的是，它的脚是可以收起来的，这非常符合 mini 的定位啊。出门便携，充电器也更便携。说到便携充电器，酷代克有一款饼干充电器更加便携，也是支持单口最高65瓦的输出，并且拥有双 C 口。箱子里面还有一根充电线，一个 C 转 A 的转接头，还有一根手绳。接下来就是让我们先看一下机器。我操，这机器真的是太小太小了。让我们先来捋一遍参数。 CPU 采用了 AMD 最新款低功耗旗舰 U7640 和7840两款可选，内存为 LPDDR5X 的7500兆赫兹，出厂考虑续航和稳定性，默认调整为6400兆赫兹。 7640U 配 16G 内存， 7840U 配 32G 内存，屏幕是7寸 1920x1680 120Hz 刷新率，实测色域覆盖 94% sRGB， 实测中心亮度500尼特，固态硬盘为 512G 和 2T 可选， 512G 为百维 OEM 产品， 2T 为西数 SN740。 机器盒盖状态下长 16.8 厘米，宽11厘米，中心厚度 2.6 厘米，重量524克，带上两个握把重量569克，电池容量44瓦时，是一款真正可以装进口袋，使用了当前的旗舰 CPU， 散热也没有严重缩水，电池容量对比同类产品差不多的 Windows 掌上游戏机。预售价格呢也已经放出来了， P640U 16+512G 版本3999，7840 32+512G 版本4999，7840 32+2T 顶配版本5999，这价格可以说是非常香了。盒盖状态对比当前部分掌机，可谓是形态上的超级大优势。虽然对比某些掌机厚度要厚，但是迷你盒盖厚，摇杆就藏起来了。也只有 Win Mini 是可以轻松放进口袋或者随身的小包里面的。对比 Win 2和新大3，开盖后也仅仅是大了一小圈。先看一下外观，外观通体黢黑。是的，黢黑，这并非最终调色完成的成品，大货据说会增加一些银粉，具体是啥我也不懂，不做过多探讨。机器 A 面 C 面为镁合金材质，在最初样品阶段为铝合金，因为机器非常小，为了尽可能做隔热处理，更换为镁合金。 C 面左右两侧均有皮革填充，这是什么皮我不懂，但是这个操作是真皮，以不同的材质填充，起到更好的隔热效果。机器背面拥有一 USB4、一全功能 C 口、一个 3.5 毫米耳机接口、一 TF 卡插槽和 OcLink 接口，依然是经典的在极限尺寸内增加更多的接口，这很 GPD。机器拥有完整手柄键位和较为完整的键盘，摇杆为霍尔小摇杆，支持下压 L3R3。跟麦克戴尔是同款的，十字键 ABXY 为过载片，跟麦克戴尔是同款的，肩键为微动按键，可以从不同角度同力触发，跟麦克戴尔是同款的，扳机键为霍尔线性扳机，跟麦克戴尔是同款的，键盘布局跟 Win2 很像，但是按键尺寸要略大于 Win2 也略大于 Win4。开关机键跟 Win2 都是差不多的位置，跟 Win2 的摇杆布局类似，只是迷你的会比 Win2 外移一点。 Win2 正面的手柄鼠标切换按键，迷你放在了背后的位置。不管从哪个角度看， GPD Win Mini 都更像 Mac 的2，一些小细节方面像 Win2， 这就不由得让人们想起，这到底是机性的扭曲还是道德的沦丧？在那个月黑风高不为人知的夜晚， Mac 的2和 Win2 之间到底又发生了什么？GPD Win Mini 是有单独选配两个握把的，安装后通过螺丝进行固定，安装好之后我们就拥有了一个超大鸡腿的 Mini， 这手感还是非常不错的，完全可以抓住。这种握把是有利于帮助分担重量的，本身 Mini 重量就轻，再搭配上这两个握把那更舒适了，而且也有利于隔热的。我就等着看后期明年大神会不会将其重建做成快拆类型的。我们接下来进行拆机，看看内部如何。卸下底部5颗螺丝，侧面还有3颗螺丝，固定方式跟 Mac 的2类似，没有卡扣，但是内部有根排线连接，连接的竟然是一对线性马达，这直接震惊我，这种方式真是闻所未闻。由于这次用上了线性马达，所以可以将震动调整为强档，也不会特别震手了。打开之后我们就可以看到内部是密密麻麻的，非常工整，且将所有的空间都利用到了。我们先找 SSD 的位置，咦，怎么第一眼没看到固态啊？哦，原来在这儿呢。GPD 给 SSD 安装了一个带散热槽的散热片，
啊，真的，我哭死！这次因为体积原因，不能使用2280固态，只能使用2230。2230的发热量又高于2280，GPD 就给玩家们标配了一个散热片，即使你选择的 512G 的版本，也是会有这个散热片的，以便于你更换其他容量的2230固态也可以使用。在这一点上，GPD 真的是用心了。这个风扇还是挺小的，一会儿看看散热咋样。将风扇取下，里面是一个单热管的散热模块，在这有限的空间里，果然散热规格就会降低。好在这个单热管并非180度弯折，散热效率应该也还可以。不过毕竟这是台迷你型机器，留给散热的空间仅有大概7-8毫米，不可能跟它的常规机型 MacDair 和 Win4 随便压40瓦单口来相提并论了。底下是一大块小电池，这个电池的容量也是达到了惊人的44瓦时。接下来就是各位网友们非常想知道的一些关于 GPD Win Mini 的一些内容了，这不光是水友们想看的，这也是我自己想了解的。首先呢是 ABXY 的位置，很多玩过 Win2 的朋友会比较担心这个 ABXY 不太好按到，刚才我们也说过了，摇杆和 ABXY 的位置对比 Win2 是稍微往外移了一点的，以我这个手的大小，我还是非常轻松的可以抓住并且按到 ABXY 的。我们刚才拆机也看到了，想在 ABXY 这个位置安排这个摇杆，那是根本不可能的事情，出于这个考量，只能将 ABXY 放在里面，底下还有 OKLink 接口和 TF 卡插槽呢。我们将手柄套上也是可以按到最里边的按键的，但是我这个拇指不是很长，需要稍微再往上面一点。屏幕我们稍微看一下，这个屏幕对比 MacDair 我个人感觉色彩更加饱满，亮度很不错。外放由于 DTS 调音还未完成，暂时不进行测试。然后就是散热部分了，我们直接进行经典的双烤环节，15瓦插电双烤20分钟，室温 26.4 度 ,CPU 62度，热成像正面和两侧。18瓦插电双烤20分钟，室温26度，CPU 68度，热成像正面和两侧。以上应该是迷你上面会比较常用到的 TDP， 然后我们试试25瓦 TDP 双烤。25瓦 TDP 插电双烤20分钟，室温27度，CPU 温度81度，热成像正面和两侧。在25瓦下 ,Win Mini 还是可以轻松压制住的，但是在两侧的温度和正面温度就比较高了，属于不可握持的状态。同理，我也不建议你使用 Win Mini 去高功耗手持，除非做更好的隔热。Win Mini 这台机器本身就是以便携为目的，以低功耗游玩为主要的需求，我愿称之为双模掌机。手持模式下低功耗游戏，在桌面模式下我们可以高功耗当做一台 UMPC 使用，还可以搭配 G1 来当做一个高性能主机。在手持模式下跟 G1 进行连接，也可以降低 TDP 和发热，来流畅的游玩更多的游戏。这部分的内容我也会单独再进行测试，再去更新视频。还有大家比较关心的风噪问题，同样5瓦、10瓦、15瓦、20瓦、25瓦可接状态下，距离30公分分别进行噪音测试，环境噪音32分贝左右，5瓦时34分贝左右，10瓦时37分贝左右，15瓦时40分贝左右，20瓦时45分贝左右，25瓦时46分贝左右。顺便对比一下 MacDair 25瓦时的烤机48分贝左右，但是迷你在25瓦时风扇应该已经满载了，麦克戴尔说我才刚刚开始呢，毕竟麦克戴尔的散热规格还是要高很多的。还有一个小细节，我们将掌机平放在桌面的时候会担心扳机键接触到桌面，事实也是有些掌机它也是那样做了。 GPD 呢在地壳扳机附近的位置做了一个凸起，可以使得扳机不会接触到桌面，会留出一点空隙。我发现有时候 GPD 真的是细节狂魔。GPD Win Mini 上手体验就先到这儿，有什么其他问题可以私信我。先对 GPD Win Mini 做个简单的总结，或者说购买建议。首先要明确的一点是，这台机器是以便携为主的设备，散热规模对比其之前的产品有所缩减，这是一台可以轻松拿在手中游玩的7寸 Windows 掌上游戏机。但是我会明确指出的是，不建议你开启高功耗拿在手中游玩。这 Win Mini 的需求，比如说是掌上游玩独立游戏，老三 A 能以18瓦以内的功耗畅玩的各类游戏，或者搭配 GPD G1，CPU 也以18瓦以下 TP 游玩，只要你肯接受，那这款机器是绝对可以令你惊喜的。市面上再也找不到如此小并且性能也有保障，有着不俗的扩展能力，还可以随身带走的一台 Windows 设备。老祝在公众号发了一篇文章，有这样一段话，直接道明了 GPD 这家公司对于售后这一部分的一个观念，只要没有动过机器原有结构布局导致无法维修，官方都保修。这句话我们怎么理解呢？你可以去换硬盘，你也可以去改散热，你也可以进行一部分的模改，只要还可以维修，
没有改造的过于深层，改造后出现了并非非常严重的问题或者损失比较大的情况，出于负责任的态度，他们都会处理。大家对于 GPD 的售后这么多年也是有目共睹的，除了进度可能略微慢了一些，其他方面的体验应该还是很不错的吧。人无完人，机无完机，人都会犯错，何况人造的机器呢？但是售后这一块有相当的保障，大家还是要放心很多的。但是我要多一句嘴哈，大家对自己的机器进行改动也要有相应的一部分的常识，比如预防静电之类的，如果非必要还是尽量不要去折腾了，还有什么能比得过玩游戏更开心的呢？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视频制作不易，还请三连支持一下。这里是木布斯，我们下期再见。